然后呢，这边有个sum， 这是加总，那给它一个预设值，好，给它一个预设值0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先预先 respond write 出一个标题啊，比如说这个是 for 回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就给一个 for 的开头，里面的话会需要有个三个，好，三个部分。第一个的话呢是初始值，初始值里面的话呢，我预设这个地方给它一个 i， 那宣告的部分我直接在里面宣告，所以 int i 等于1，就是它的初始值1嘛，哈。 那再来的话是条件，如果 i 小于等于这个值，这个值是多少呢？ 10， 对不对？就会进到这个回圈里面去，啊，进入到这个回圈里面去。那比如说呢，它这个预设值是1嘛，哈，1的话呢，当然一定是小于等于10，所以会进入到回圈里面去。另外呢，哈，这个地方 sum 的话就是加等于，加等于的意思就把自己再加上。 这个加总部分就是把 sum 跟 i 加在一起的意思 ，OK， 然后呢就跑回去，跑回去之后的话呢，继续那 i 因为这边有一个加等于2，就是累加的意思，再加上1，再加上2的话就变成3，3进入进来之后的话呢，再把怎么刚刚 sum 不是有1吗？1再加上现在的3就变成4，5，7，9，9之后的话呢就变11，对不对？那11之后的话呢，哈。 我们这个值呢，这个地方有没有11就会怎么样大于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它会怎么样呢？跳离开来，跳离开来之后的话呢，也就是它把所有的值加起来就是 sum 了，对不对？那加起来里面就是13579嘛，加起来的结果呢，那就会秀出来 respond 点 write 小于等于什么呢？10的奇数总和为多少呢？那就把结果秀出来哈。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哈，等一下请各位你试试看，我把这个最后的结果呢。 把它输入上去，那请各位呢，在这个专案上方上个礼拜的部分呢，先新增一个项目，这个项目的名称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给它一个叫做 for 就可以了，所以这边的话程式就给它一个名称叫 for，OK， 那我这边已经有新增了一个 for， 并且呢，把这个程式码哈，把它输入上去，那我这边的话就是刚刚这个这一段程式码 ，OK， 那我们秀一下给各位看一下，执行起来之后呢 ，OK， 那这个时候就 run 起来哈。 Okay, 那 run 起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最后把结果 run 出去，好、哦、，run 出去的结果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就是13579。